的买快速凉快，直接把毛剃光。今天为一只无毛猫教大家如何让猫咪在夏天也超级凉爽。Hello， 高啊，面。你问一下。哎，我先进来了啊，高娃。主人说嘎娃喜欢穿裙子的女生，所以我今天特意穿了裙子来。但是表弟，高娃，哇，看你的画像，这是谁？长一个样子。我就看到他好爽。24斤高。肯定不要走，快点给我整个猫过来。我走，他打我。不是说的性格很温柔啊？网上不都说无毛猫性格好？我还以为今天我穿了裙子能逃过一劫。这待遇一点都不一样，到我就是梆梆梆。他舔我。啊你。挥手他。我跟你说，我可是穿一包了哈。哦，我错了，宝宝，来，我想摸一下它。哎呦，我给你弄烦啊！你别说，它的脚底没有毛，它真的不带耶。嘴过来打你，看看吧。夏天热，可以开点食粮给它吃，增加点水分。他主人好细心哦，这个大家可以记一下。哎，来了。感觉他不是来吃饭，他是来打我的。你去吃饭呐！滚棍呢？看来。冷汗都下出来了。没下药。他那真要追着我打。就是天太热了，给他安排点避暑神器。新型猫窝，感觉像把猫蒸了一样。这个凉快，那个是我们刚刚冻的冰河，可以把它铺在下面，巴适得很，这好凉快，试一下，试一试，你要不要躺一下？滚！撤了。都是那个太凉快了，太冰了吗？因为它没得毛毛的嘛。没毛，要拉肚子。我也说，哎呀，它叫弟弟的时候还是乖。哎呦我操！就像那个榴莲千层塔，可以。今天上门遛一只大到离谱的阿拉斯加，出了门，所有狗都在骂他。谁在说话？你怎么有我家钥匙？哇，好乖的狗狗呀！咋还进来了？真不把自己当外人？一会，闻一下，好大只狗狗呀！带了好吃的咋不拿出来？这鼻子还真灵。好吃，不爽。还有那个哈喇子。苹果好吃的，真香！哎呀，吃完抓紧出门。是谁的？我的。在阿拉斯加出门，没想到外面遇到的狗子全都在骂他。慢点！累了，还没开始我就已经累了。不是说大型犬很好遛的吗？青春没有售价，疯狗直达拉萨。哎，那是谁？好眼熟的小狗。走开！凭啥骂我？真是莫名其妙。后面我才知道他为啥被骂。哎，这不是刚被晋升的家伙吗？咋胖了这么多？你才胖，我是壮，咱俩没啥不一样。惹不起，这个也惹不起。主人说前不久给椰灰做了绝育，现在出门遇见个狗子就骂他。按理说绝育后跟其他狗应该更好相处吧，他怎么还反着来？得了，我回去了。等一下，我要骆驼祥子。捡个祥子，赶紧回家擦个脚脚。洗个碗，好大个碗。添个饭。稍等，还等啥呀？处理关节的。我等的花儿都谢了。孩子急了哟。孩子饿得前胸贴后背了。一会我走啦，拜拜啦。今天上门遛一只撒手没的小奶狗，从来没见过这么犟的宝宝。Hello， 拜拜。哇，狗出去了，走，快进去。走，进门了。边牧都这么犟的吗？只能抱回去了。你撒手，我保证不跑。哎呀，你刚刚怎么就一下子跑出去了呀？还用问吗？想出去玩？这个家我是一刻也不想待了。那就带它出门吧。咋这么小的狗要用这么粗的绳子？出了门我才知道这披绳的重要性。我终于知道他为什么要用披绳了。我来告诉你为什么。是你遛我还是我要你跑慢一点？我行我素，保持我的风度。
我给你吃点羊奶棒啊，补充营养，让你的身体倍儿棒。到时候我叫你要回来哟，答应我，回来我就放你。成交。此时的我还不知道解开这批绳的代价竟这么大。富贵儿啊，我跟你讲，叫不回来了。富贵儿，富贵儿，速度是70迈，心情是自由自在。富贵儿，你家孩子在草坪上也这么疯吗？这撒手没的本领快赶上柴犬了，路跑2万步，终于逮到他了，还是赶紧带他回家吧。你先把粑粑捡了，捡个粑粑，到家了，怎么到家了呀？我好像有东西落在草坪了。给酱种边牧擦个脚脚，洗个碗碗，垃圾桶放这么高，懂的都懂。可以开饭了不？等一下啊，我怎么感觉我像个绝命毒师？你也下得去手？维 B 1颗，维 C 营养补充剂，去肉红的2颗。你爹给你吃这么好，怪不得长这么漂亮啊！咋的？你在做马汉全席？小奶狗从小就得照顾好，再给它泡个羊奶粉，补充蛋白质和营养。奶味浓浓的，屁股长得更大。等一下啊，我给你搅拌一下。好香哦，这个奶。你这一天过得比我的还好啊！碗都跑了，还在舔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现在都要控制饮食了。看2个5个月的宝宝有这么大个屁股，他才开始洗地板。爸，我走啦。我送送你。女人果然不好骗。上门6一只120斤巨型阿拉斯加。哇，好大呀！13，这确实是座山。妈呀，它不咬人吧？哟，你帮我洗个手。再大的狗，只要把口水都一带，外貌攻击力直接掉一大半。我要吃饭了。怪不得这么多小女生喜欢养巨型犬，抱着一只大熊也太有安全感了。虽然雪山是个彪形大汉，但手放开我。哎呦，咋啦？它还不摸在我手上哎，有洁癖啊！哦，它都没有牙结石啊！你看，看你嘴巴也不错。情绪稳定，还有洁癖，好想谈。我亲一个好不好？亲一口嘛，他不好意思。今天太阳好，带它出去补补钙。我真怕它现在的平静是装的。我个屁事儿！家里面可乖了，就这种口就不能爆冲哈。我真的好想骑它上下班，感觉好拉风啊！还好，雪山对狗狗和小朋友们都很友好。这回头率，它也太招人喜欢了吧！我也要骑在它身上。傻孩子鸡狗赖哭蛋。来，你给我拍个照吧。你最近气色不好，拿我的口红补补。哎，你这口红还挺滋润的，在哪儿买的？这不是新年了吗？我趁抖音商城做活动，囤了好几支，质地滋润，颜色超好看，一单不到30块。还有这些礼品都是我在上面买的。那还不错，我也该置办一点新年好物了。现在点商城搜索过年必备好物推荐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可以入手同款好物，适合过年用的好物都给你们挑好，快点评论区买同款过年好物吧。狗如其名，它真的是一座山。看它情绪稳定，我说给它小放一下，没想到它直冲冲的跑去。他去人家那干嘛？有汉堡，还是赶紧回家给孩子饱饱的吃一顿吧。人呢？看你给人家啃这一大口，你给他用小盘子吃饭。120斤啊！这多少200斤吗？这还不够他塞牙缝的。人家那是压缩饼干。你别把我当狗骗。大狗的装不错，1颗90，2颗明显的有1颗。我可笑。哎呀，有洁癖，要摸一下。好，情绪好稳定哦，但是我出事了，这个手机过去一口就没了。你就可以换新手机了，然后就得别撇了，放在那，明年再说。收拾一下，干完最后一件事我就撤了。啥事啊？你还是早点走吧，算我求你的，我有点害臊。今天上门遛一只热情的小奶狗。我搞不赢了。欢迎欢迎，来来来，别到我身上来，太热情了。感谢宝贝，在呢在呢。你知道你自己很可爱是不是？那当然。这是什么？这什么？我在尝，来吃一口。这么快？你嚼没嚼？没呢，再来点。要嚼，听到没有？要嚼哦，嚼。这样吗？喵喵喵喵喵。哎，文具，嘿，去。你搁这耍狗呢？没有兴趣啊？来，我抱抱你。有什么？这玩意。这玩意儿为啥能自己动？瞧我这球技也能进国足不？还是疯了，还是疯了！球球呢？没有了，球球不见了。抓紧出门吧！麻溜点儿，我要出去玩，自由的气息。邂逅一只白色哈士奇，不动了。搁这玩1、2、3木头人呢？什么话？臭臭绝育没？没呢，要上个清不？看不上你太小了。这没眼力劲，吸了我先拿一个。爸爸记得打包带走。哟，这什么品质的小狗？小东西长得真别致，咱俩组个队。情况不对，赶紧把它拉回家了。哎呦，球球好干净啊！漱个口，再炫个凉。还没加凉啊，先帮我往擦一下。再不开饭，我可要叫喽！抓紧给小家伙备餐吧。小菜，快来吃饭了，吃饭了！来了来了，对，多来点儿。加个饭，小家伙胃口还可以。没吃饱再来点呗。慢点嘛，吃这么快，这山楂就是不一样，怪不得不怕积食啊！再来一碗，这吃的还荤素搭配呢，居然还有鸡肋筋。有宝子知道鸡肋筋是干什么的吗？我发现真的好多狗狗爱吃这个，我去找找狗粮啊。
上次去溜达阿拉家里还是大型犬版本，你再这样吃下去，你就长成墩墩的样子了，衰胖。胡说！克拉，说我坏话还想碰我，美的你！不准生气。小狗真的什么都懂，只是跟我咬着玩。拜拜，就在家乖乖的。哎喂，等一下，明天还来吗？今天上门遛一只招财猫，主人说打麻将赢钱全靠它。喵喵。我妈打麻将回来了。是儿童还是一童啊？哎呀，嬷嬷，没摸到它，躲着生我气了。陪二筒玩会儿逗猫棒吧。我是杰瑞米瓦德，生物学家兼。钓了一只大鱼，这个劲儿也太长了吧！把一筒也钓出来。那就带二筒出门遛弯吧。主人说二筒是他打麻将赢了钱买回来的，他很喜欢出门，只要抱他去打牌，牌运居然都特别好。那就不带你了哟，一筒。你倒是放我下来呀！哇，好好看呀！这就是招财猫的魅力吗？这是看到啥了这么震惊？怎么你来抓我？你在说什么鸟语？你的猫见到鸟也是这种表情吗？走啦，回去啦，回家了，回来啦，一筒。先擦个脚脚，洗2个碗碗，接个水水。这就是望鱼止渴嘛，像不像老板给你画的大饼，看得见吃不着？嘿嘿，是开饭的信号。我没想到饭后的一桶完全就像换了一只猫。好浓的肉香味呀！这怎么急了呀？来，可以下碗了你。看你是这样的想法，我肚子多了。这么快就吃完了？忙着干饭忘了脾，再给来点行不行？哎呦，他在跟我撒娇。好，我再加一点。最近味道好的猫都在吃那个高油价的通贝猫粮，看着就清清爽爽的，100多岁。我在吃那和汤圆都还没吃过这么酥脆的粮。帮我找你妈要个链接呗。把我伺候好，回头我让我妈发给你。里面有88%的新鲜蟹肉、鱼肉粉，还添加了后生元，帮助这些化吸收的更好。饭后给他俩梳个毛。哇，他的毛毛好好啊！你来一下吧，吹一下。不，一筒生气了，不生气嘛？哼，让二筒在家帮我哄哄一筒吧。关我什么事？一筒，二筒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今天遛的狗狗非常特殊，全国只有300只左右，而我要用它当我1天的眼睛。好年轻的导盲犬，这儿是西安的导盲犬基地。训犬老师说，养小奶狗这样送养出去，1岁再回到学校上学，放回去给粉丝。给谁？你要把孩子给谁？天真活泼的他们还没经过训练，真正的导盲犬其实特别稳定。Hello， 校长说这儿只有10多只正在受训的导盲犬，他们的筛选十分严格。狗狗除了要情绪稳定，还要求祖上3代无攻击人类记录，还能通过初选，再经过上万次的训练，不断淘汰犬只。经过沟通，我决定采取一种全新的方式遛狗，也希望通过这种方式让大家认识它们。要手比不了也比不了也。现在是训犬老师对我进行培训，这是今天和我搭档的狗狗雪宝，记下了很多要领后，现在来沉浸式遛狗。我要开始他在紧张，他害怕。由于我和雪宝没经过长时间的适配训练，等会儿可能会出现一些意外情况。有障碍物，雪宝会阻止我前进；到路口，它也会驻足等待。现在完全看不见，要打车去地铁站，这是以前从来不敢想的事。你自己带着狗在各方面。好，第一次尝试和雪宝独立前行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当眼睛看不见的时候，其他感知就会被放大。不敢想象真正失明的人没有导盲犬是多么手足无措，它不只是一条狗，更是无数盲人的眼睛。怎么了？我真的，这一节我都感觉我自己走不下去了。我真的不敢想象那种让人去，每天还要去工作，还去干做什么事情，怎么经历的？只有品尝过黑暗，才懂得光明的珍贵。更没想到导盲犬工作时要承担这么多的责任。调整，和我的搭档换一种状态。下班啦！这个一起，完全2种状态。上班时时护着我，下班开心到飞起。哇！原来是叫工作服，他们也是普通小狗。感谢卫视邀请，让我重新认识导盲犬。他们也一直在动物公益这条路上默默前行，为导盲犬的健康贡献一份力量。小狗不仅仅是宠物，它还以不同的方式默默守护着我们。希望这个世界平等的对待每一个生命。今天来投喂一只邪恶萨摩耶，再给它安排个专属喂养计划。闻一下，你不怕它咬你啊？我摸到了。你怎么慢慢的？它长得还怪甜美的，咋这么像？它吼的是你，我又咋了？我要疯了！今天可不能伤着闺蜜，等会儿还要让闺蜜去干苦力。它咋突然醒悟起来了？我好害怕！大帅哥，你好帅啊！
果然，男的都拒绝不了这种。主人还养了只猫，但是他俩合不来。先看看它的身体情况，待会儿再去找它的死对头。他的后腿怎么在发抖啊？今天给他们都做一个喂养计划，家里有同样情况的猫狗可以参考一下哦。有味道，谁敢闻？臭鱼味儿。有点耳满了，去把猫抱过来。哇，猫看一看嘛，猫在这呢。我跟你讲，猫猫也有轻微的牙结石和掉毛，但猫猫的耳螨有点严重。喂，你好 ，Hello， 小姐姐，这是跟主人交代完，我就出去给他们大采购了。选一个，这是啥呀？都结实的，还怪可爱嘞。今天的工作就是带狗花钱，那可太适合我了。我带它消肥不？嘴巴臭，先治嘴巴啊。装不死，这个是日常版的，因为它腿在抖，可能是疼。医护版也要再来。日护版用来保证狗狗的日常关节养护，医护版是在狗狗出现明显不适的时候使用。猫猫的耳螨要比狗狗重一些。先帮它外面的那个黑色分泌物先清洁一下，它的耳螨要去医院。孩子老被欺负，给他多买点零食。结账去了，大家看一下东西。这大概是所有女生最喜欢的环节了。这么多样品，啥时候给宝们说说怎么选呗？好啊，到时候直播聊呗，或者直接发咱们主页小号里。消费。最重的给我拿。给他配完饭，我才搞清楚他俩为啥关系不好。7天换两法，一块栗子石头。你那个腿让妈妈检查了之后再给你吃那个医护版哦，我给你那个养护版。石头、秋实太容易激动了。姜面、明虾油2颗，猫猫的。把人家吓得都不敢吃饭了。你在写啥？我给他写一个使用配方。哎，这是在干嘛？阿倩快来啊！他在偷别人的饭，完了，2口就给人家吃干净了。那猫猫的怎么吃了呀？啊，怪不得那个猫凶耶！你又抢它吃的，你又抢它玩的。今天上门遛一只女明星的狗狗，看看明星养的狗有什么不一样啊！哎呀，小狗，哎呀，乖乖。听说他最近要上综艺了，看来这身价又得涨不少啊！哎呦，你跟谁套近乎呢？咱俩熟吗？哎呦，快看，熟不熟的没关系，有理就是客。你还挺会变脸的嘛！听说你刚从狗狗学校毕业，都学了啥呀？祝大家恭喜发财！哎呦，宝宝真乖。这几万的学费可没白交啊！哇，你看它的衣柜，这比我的衣服还多啊！像当狗的一天，居然连衣架都是小珍珠的。哇，这边还有啊，带钻的，还有一个大宝石。有啥大惊小怪的？我妈1个月要给我花好几万。我们给她选一套吧，来选哪个？可以美美出街了。没想到一出门还遇到了另一个狗界大明星。哟，看我看到了谁？红雷哥最近忙啥呢？这不忙着找对象呢吗？你瞅瞅，你都晒成这肤色了，找不到也很正常吧？阁下要是不懂礼貌，在下也略知一些拳脚。保安，保安，护驾，护驾！出来，出来！啊，这就是狗仗人势吗？他妈妈交代天气太热，不能让他在室外待太久，带他去吹吹空调吧。好贴心呀，进来就有水喝。咱到哪都是这待遇。这俩一看就不简单，你俩这是挡哪儿来的？你看个这纹身还不明显吗？我们苏格兰可没你这样的。别看这俩长得不咋地，但他们居然比奶油还贵。今天没坐他的专属推车，怕他走太久，还是抱着回家吧。看看女明星狗狗在家都吃些什么，准备给他加餐。我看看今天吃啥。他有宠物营养师专门给他做营养餐，今天就给他吃点小零食吧。看着家里满满都是小狗的定制物件，原来被爱包围长大的小狗这么幸福。今天上门遛100多斤的超级大狗，而且还要给它做狗饭。好大一只狗狗啊！要不是啊？你咋知道我名字？不对呀，是你叫嘛你就进，进门先过个安检。哎，你来干啥的？哎呦，零食诱惑中，轻松拿捏，收获一只超大舔狗。这段掐掉别播啊，咱可不是舔狗。和狗子熟悉后，抓紧去买菜做饭。主人说他一出门就爆冲，他还是挺乖的嘛。这还只是开胃菜，后面更让我破大防。先带他去超市买菜做狗饭。我要走这边。走了，让我走了。耶，那大狗在遛人呢，5倍楷模。总算到超市啦！主人每顿都要给狗子吃现做的。他这2天出差，让我来做狗饭。刚买完菜出来，燕窝丝就搁这儿疯狂炫水。哎妈，成都这天儿真就热成狗了。回家路上遇到只挑肘的边牧，遇到这种情况拉不住的可以蹲下使力，千万别让狗子们起冲突。打起来可没人拉得住啊！到家了，肘子，擦个爪爪，看这样子应该6到位了。好，你就在这躺着啊。这个看有西葫干、红酥肉、大白菜、蓝莓，还有鸡蛋。烹饪中，等不了了，能不能先试试点儿？
宝子们会给你家狗狗做鲜食吗？定期给狗吃鲜食，狗子会更健康哦，还能长得和我一样好。备好餐再加点蓝莓，蓝莓可以改善狗狗视力和补充维生素。能吃了不？好吃。再晚点都给我饿出马甲线呢。做饭1小时，干饭1分钟。我这么大体型你就给做这点儿，搞快再来3碗。主人说狗子减肥，少给它吃点。别夹，再烧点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。你吃饱了，那我就下班了哟。摔跤都说了我还没吃饱。今天上门遛一只双血统降种金毛，带狗出去逛商场，居然还抓了个娃娃回来。呀，小金毛，你谁呀？快开门，鼻子要卡变形了。哎呀，等一下，闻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不用闻，快开门，给我起开。哎，别讲，退进来干啥？咬到我了！我咬你是罪魁祸首。看嘛，咬到我肉了。没破皮啊，我再咬。你再这样，我要喊非礼了。哎，撬脖是吧？我。哎呦，你放这儿！这下没个鸡腿，你别想走。我录着呢。影响我碰瓷儿，我去你！你妈妈告我，骂小孩还告。教育后抓紧出门吧。看看，哎，打你！带着反骨仔出门了，去商场前还遇到只。好疯狗！瞅你这损色，咋了嘛？跟我一毛一样。你不要给我娃娃脚，哪来的小狗狗？哥，我错了，哥。这好像是只走丢的小狗。你别动，别拍了，赶紧帮忙找找它主人呀！来了个虫友说他认识这只小狗，那我就放心了，带小金毛逛商场去。你们这可以带狗狗进商场吗？成都真的是个很包容的城市，可以带狗进商场，店员和游客都很喜欢它。黄哥，你看到了没有？你抓得到吗你？这不是有手就行。简直就是易如反掌呀！搞错了，再来。我知道了，快来，宝宝，有玩具了，快拿着拿着。我是杰瑞米瓦德，生物学家兼极限钓。对不起，是我狗眼看人低了。带上战利品回家了。水给我。你这拿的啥呀？擦脚的。洗碗加水，挡着不让我喝矿泉水，那我去。小金毛，你说我干嘛？你管我？他喝马桶水，让我喝马桶水干嘛啦？啊？我这叫自己动手丰衣足食。加一波波粮，等他吃完把地面收拾干净，抓的娃娃就送给他吧。我走了，不送。别走啊，别把我一个人关家里。给狗狗策划一场专属生日是什么体验？你是怎么给毛孩子过生日的？拿铁。拿铁是他妈妈2年前的今天在街上捡回家的。他妈妈这几天出差回不来，让我给他过一个有意义的生日。哪个狗狗把门开了？我没反锁。看这是什么啊？哦，你长得好没羞没羞啊，宝宝。哪里能捡这么漂亮的哈士奇？不会是谁家走丢的吧？把剩下的零食放兜里，准备出门。没有啦。没吃的我还给你玩个嘚儿。好现实啊！我就没见过这么现实的狗。抓紧带它出门，等下过个特别的生日。来自己看。简单，谁家小狗还不会开门啊？哇，好酷！主人说附近有个封闭的小公园可以放开玩，没想到一放开它就本性暴露。拿铁，别说，你慢点，别去这小虫啊！你怎么又去了？就你这样，我还怎么带你去过生日啊？哈士奇还是看别人养有意思。先带它回家收拾收拾，等会儿带它去个神秘的地方过生日。现在这种气候，虫子这么多，照你这种玩法，我要跳蚤的话，专门往你身上跳。怪不得你妈说让我给你驱个虫，先给你驱个虫，再带你去过一个不一样的生日啊！团头这个六万童具就很方便，它采用科学配方，可需冲口很广，还能持续防火。像它这样玩再野也不怕。最近他们还联合抖音发起了毛学长毕业季活动，呼吁和教导如何科学安全的收养流浪动物。希望这个活动能帮助到更多的小流浪。可不是所有小流浪都像你这么幸运啊！你知道去哪儿过生日不？走啊，生日蛋糕都给你订好了。起来就开始扯脖圈。把这个带上，哇，带上了。你就这样对待寿星的？好吧，就这样出门也行。让我家也有个没样的哈士奇了。给拿铁打了个专车，带他去过他的专属生日了。哟，店里还有这么哇塞的 dog。给他订了个雅座，点了些狗狗专门的餐食，预定的宠物蛋糕也到了，赶紧开餐呗！稍等一下，宝宝，给寿星装扮的漂漂亮亮的，来许个愿。隔壁桌的帅哥美女也主动过来给拿铁过生日，玩玩玩玩玩玩，墨镜一戴，谁也不爱。蛋糕吃完，甜点也到了，给拿铁放个礼炮庆祝一下。咋的？没吃完就要行刑呢？吃完结账，他蹦跶的倒是挺开心。我一看账单，带拿铁回家了。今天当了这个城市最幸福的小杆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今天上门遛一只超级软萌的小奶狗。是哪个小狗在叫呀？小哥哥，你是谁呀？我不认识你。我妈说不能跟陌生人玩。不怕，我是妈妈叫来的。这样，那你跟我来。这小身板不低头都看不见。哇，哎，我在呢。你眼睛怎么了呀？我发炎了，是没有你我苦不堪言。笑啦！你笑得好开心呀！我们挣脱圈的宝子们也要笑得这么开心哦。多笑一点就会变得跟我一样可爱。这是
孩子激动的都站起来了。呀比，啾啾啾！我雷个豆！狗是被吓到了。敢惹我，你算是踢到棉花了。哇，怎么这玩意儿啊？宝子们平时带狗狗出门要记得拴绳哦。你腿这么长，怎么走得比我还慢？我妈真好，还找个人来陪我玩。你刚出门你就害怕呀，宝宝？刚那欢乐劲儿呢。好紧张啊！快看他的小舅舅，小奶狗太害怕了，只好抱着出去玩。前面居然有民族舞会，带着小奶狗也融入进去。好多人啊，非一般的感觉。感觉我自己都变快乐了。那可不，把我都转晕了。抱着小奶狗的路上，遇见一个大爷给奶奶剪脚指甲。喝完水我就要回家了。余华老师是你吗？没跑几里地也要擦脚，还是家里舒服，愣着干嘛？快给我倒水加凉呀！辛勤劳动的打工人，快点快点，再不加饭，回头让我妈给你差评。不急不急，你妈妈交代了，摇一摇更好吃。怎么摇？这样摇。这个疯狂小狗查成这样还挺有意思的。小奶狗都等不及了。谢了，等一下我会好好感谢你的。你的毛毛也太有光泽了。咱有没有剃毛失败的、需要假发的？先给他捐点。要捐你捐，咱就这一件衣服得穿1年。你还想吃啊？你可以表演一个才艺，你再给你加点，好不好？那我就给你换个脑袋吧。好多动感啊！有时候觉得单狗挺好的，看到都有人手把手的喂。现在荤配料都卷得有夹心的了，里面还塞满了鸡肉冻干。这是哪个地方的小吃来着？别说了，我再来一口。吃完饭打扫卫生时，狗子居然去干坏事了。他居然偷偷在厨房拉臭臭。你怎么在外面不拉呀？只能在家里面拉呀。肥水不流外人田，加紧清理中。拜拜。我是不是还忘了啥？好漂亮。今天上门带狗狗去医院检查，主人叮嘱我千万别松绳。嘿呦，翻面。干啥来了？哎呦，好可爱，下个闻一下。见面就吻，我们是不是发展太快了？我可以摸你不？这个可以有 ，Come on， 轻松拿下。趴下，趴就趴，你这又是吻又是趴的，都给我整不好意思了。还害羞呀？我怎么感觉你累得像个狗一样？你在家里面干嘛？干了点我该干的事，可不行瞎拍哦，别让我妈知道了。抓紧带狗去医院检查关节，回来我才知道他干了啥好事。你是不是知道点什么？我们去玩呢。等等，电梯有人。好，你先下去，先下。大狗狗好卑微啊！养大狗进电梯都得看人脸色。别管这些，我带你去找点好东西。哟，这好东西有点上头。你知道他这是闻到啥了吗？抓紧把他牵走，到医院门口趴着不敢进去。天上的，你给我干哪儿来了？那天又见面吗？刚检查就想跑，他一看也不晓得这个房间太……来都来了，检查一下，检查一下。哎呦，没事，恢复的不错，比上次的指标好多了。不过回家还是得继续养护。检查完跑得可太快了。不走。像拉面这种关节不好的狗狗，家长们要注意，要尽量避免走这种楼梯哦。带拉面回家，他好像有点不开心。哪条狗去医院能开心的？哇，你这个碗好大呀！先来洗2个碗。搞快，等下饿得快，大馍不噎了。回家的宝宝这么多吃的哟。加个饭。等一下，还差了这个。当面主人说，半年前发现他走路姿势不对劲，就带去医院检查了，结果是髋关节出问题了，然后一直吃了这个软骨素在养护。你怎么知道我吃的这个伸腿单元玩的？你要不也来2颗？不了，我现在九还挺灵活的。你吃的这个是他们家新升级的医护版，里面软骨素的浓度更高了，还添加了 MSM。这宝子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再给我炫点儿。不是我小气，是你妈妈说不能吃太多。一点都不懂狗情世故。我们养狗不能把它们养得太胖哦，不然容易损伤它们的关节。饭后把地面打扫干净，到现在我还不知道他干了啥。他主人出差回来，我才知道他把主人的名牌包咬了。等，你去哪儿？我走了，拜拜。今天上门撸3只看家猫，主人带狗旅游，把猫丢家里1周了。一听溜着2个眼睛就是摆设。黑子咪，别看他现在一脸社恐，待会有的是活整。你从哪儿搞到的我家钥匙啊？不对劲啊，咱妈是他吗？你终于舍得下来了，都不迎客的呀。看这样子是还没搞明白怎么回事。主人带狗出去旅游啦，都不带你们啊？原来是因为几天都没见过人了，在家成了留守儿童。这小猪咪是在看什么？原来他在看小炮抓了个啥？抓了个苍蝇在吃啊？什么玩意儿？你在干嘛？看着一脸不服气的样子。你们2个稳如老狗啊，那我跟小炮玩。宝子们知道小炮是什么品种的猫咪吗？还是先陪玩要紧？18般武艺，样样在身上。是我家吗？我家的猫会做空吧？太活泼了，你们已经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了，你就是活泼好动，那2个就是成熟稳重。不过作为专业喂养师，这种场面还是小 case。我堂堂宠托师，难道拿不下小猫吗？骗不到这种大猫了，看到我的装备要升级了呀！只能骗小炮了。我抓，这几天都没人陪我玩。陪猫咪玩了一会，还是抓紧干正事吧。看着一脸期待的样子，铲屎官的日常稳定发挥。妈妈，吃饭还是得吃的，不然我妈回来见不着我了。趁猫咪吃饭的间隙铲个臭臭。那个猫在偷零食。
吃。这边更是在偷卫生纸吃。铲完再帮小猪咪顺一下毛，又是一缕毛，怎么出？你家猫咪换毛季的时候也这样吗？走之前再陪小胖玩一会，希望他们的妈妈早点回来吧。咪咪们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你知道我妈啥时候回来吗？